最讨厌就是那种会讲干话的人。有一些人真的是上台之后就六亲不认，你们私下交情、平常认识的都全部不见，他好像变得跟陌生人一样。我有一次自摸，然后说啊糊了，然后在给钱的时候，有一个人就讲干话，他说拿去给你爸看病啊。我说爸，我是你儿子，你有点风度。他说谁是你爸？牌桌舞负责，我干，他是对的，我真的应该把钱拿给他去看病，我疯子这个人。明星3缺1，等你来加一。